你吃甘蔗吗？你看奶奶又杀鸡了。嗯。哇，好高耶！好高哦！高不高？你让我一下，树叶都变到上面了，变到上面了。你要不要长那么高？你要不要吃？啊？是吗？要吃吗？哦，我的妹妹看到这个。爸爸，哎，你帮爸爸拎吗？帮啊，你看奶奶种那么多菜吧？啊，还有姑妈帮种的吧？是不是？种了好多菜吧，有好多菜吃的。啊，你拿，哎，拿好吧？哦，给爸爸这个啦。拿好了，哎呦，对了，哎呦，真能干啊！真厉害啊！还有这边呢，这边是不是也要人啊？啊，那你拿好来吧。盖那个，在那边。哎，我看这里帮我。这么多菜啊！奶奶种了好多菜不？哎呀，可以啊。那你放好一点啊。放好来，我等一下你放不完哦，你放这么多。放好来啊，放平一点。对了。香香的嘛。你吃？吃不吃？有，不吃啊？吃吧。不吃啊？来，不吃吧。哥这个，哥这个啊。哎呦，不吃啊，不吃哥哥的啊。这边的什么也有。那你要买菜？买肉，你说不买菜买肉。往这边，往这边，往这边。你要买肉的。结果呢，反正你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就没有的话，各有，嗯，各有。哦，你中间来，哎，又给奶的钱呐。就是你要买肉的。好，谢谢妈妈，就这样啊。不用谢。这么多生菜，你看。分的标的。我要回去买一条五花肉。拿来烤哦。对，哦。买一条五花肉来烤着吃。哪一个都大。个这个长都大的。壳开来磕，让它旁边的长大一点。哦，你捡的呢？哎，那豆呢？那豆大的那个哦。得了，够了。那里都满一篮。那里头还有那边那种什么菜？那个是油麦菜。像苦麦菜一样的油麦菜。就给好吃。好吃。就给好吃。好吃。盖菜。这个他们芥菜。爱吃，只我一个人吃而已。比较苦一点那个就。对，他们不吃。它凉一点呢。没菇这个啊，能没菇的这个不用了。这个也要留大一点。牛还会吃什么？啊？我还会吃。是吗？还会吃树叶啊？走，爸爸带你去看牛，好不好？走呗，进去啊！走啊！啊？干嘛？才不要去！干嘛？来，爸爸带你去哦。我才不要进去了。不怕这个，来，过来哦。我才不要去！我不要进去。来嘛，来嘛，来，爸爸带你去哦。你看爸爸怎么去看的吗？过来。哎呦，这个都大了不？都长大了啊，这个牛，哎呦，哎呦，蛮大了这个。过来呗，进来呗。为什么？你在那里晒太阳啊？你是怕吗？
怕牛是吗？牛不吃人的，牛是吃草的。啊，牛是吃甘蔗叶，吃稻草，它不吃人的。过来呗，来。不看牛了是吗？那我们去看鱼吧。那往前走呗，在前面。鱼都不。鱼不咬人啊，你怕牛咬你啊？它还会吃这个小树叶。对呀，它会吃那个小树叶啊。它还会出来。爸爸保护你啊，怕什么了？啊？它还会出来吃这个草。还会吃这个草，那还会吃什么草？吃什么草？树叶。吃甘蔗叶。吃这个。这个吃不了，牛吃不了。来看一下里面那边。伯伯帮你捞鱼就好了啊，好不好？等下它被鲨鱼吃吗？没有鲨鱼的，海里面只有鲨鱼啊。它这是浅的。对呀，这是浅的，没有鲨鱼的啊。那里不浅，那里有鲨鱼呢，前面。没有的。你看到那个鱼钓起来了没有？来，看到鱼了没有？来，看见了。看见了是吗？大不大？哎呦，掉了，跑了一个了。哎呦，跑了好多。妈妈，它还会这样。是啊。哎呀！哇！你要抓住它。要抓住它啊。靠近它。靠近它是吗？来，可以了，把它捞起来了哦。你看，好多鱼，你看到没有？哎，看，哇，满满一缸啊！来，过来行，不要那么近。慢点。放到里面来啊，来。哟，在这里等就好了啊。好不好做？好的。才是加速。那边是加速。那这边呢？这边不会加速。哦，这样啊。那哪个是喇叭？这个。这个是喇叭。启动呢？启动在这个。哎呀，对了。那你要拍牛不？去那里看啊？好的，给爸爸看一下。抓到了什么？哟，抓到小虾米了，是不是？它还跳呢。还跳啊？好的。这个能吃吗？不能吃。要煮熟才能吃，是不是？看一下，又得一网了。我就。nấu à, nó ăn trong khác về, mấy không? 哎，别了，完了，那么衣服都是呗。那你不要过去那么近啊，过来啊，你看，可以了啊。好多鱼了啊！哎，把鱼放下去了，你看，哇，哎呀，有了，还留来吃嘛？把它放到我们的行里面这样，好多哎呀，等一下它就有了，留那里给你吃好不好？你进来干嘛？我们都没养有鸡了，哪有鸡蛋呢？出来，
嗯，过来了。妈妈，哎，爸爸，啊，你去抓鱼了呀？他说一条鱼都没得吃，啊？他说一条鱼都没得吃，为什么？爸爸全部放鱼塘里面去了，是不哦，是？那放鱼塘了嘛？那是给你吃的。现在爸爸给你吃，你放鱼塘。我们去买。他说一条都不留给一我。条都不留给我们吃呢。我们吃热热好不好？啊，吃点热菜啊。妹，呀呀呀呀，我们吃饭就去柳州了吧？啊，好不好？啊，好吧。是吗？你就不给我吃鱼？怎么还记得这个啊？刚才在跟我说，你都不给我吃鱼。好啊，你去包啦？应该对妈妈。去包了。那爸爸买给你吃好不好？好吗？嗯，那你吃饭吧。吃饭呢？吃饭吗？他说他爸不给他吃鱼。这样舔的嘛。一个鱼都不留给他。是啊，他刚才他一讲，我就在那边一讲，怎么一个鱼不留？全部放到鱼塘去是呗？等长大了我们再回来钓它，好不好？嗯，下次我们回来钓它哦。嗯，现在太小啊，养一下先啦哦。养的大先，知道吗？好不好？嗯，那就吃饭好不好？你还记得刚刚爸爸带你去哪里吗？去哪里？去看那个牛是吗？那你读不读书？要去干嘛？看牛，看牛。刚才看那个牛牛，你去看牛了？妈妈们，摸的。就不敢去看。它是不是脏脏的？嗯，那你要不要读书？还是要放牛？我是要洗澡，啊，还是要洗澡？你是要读书还是要放牛？还是要洗澡，问东打西。还要读书，还要读书啊？你以为爸爸刚刚带你去放牛了是吗？差点我就走了，我差点就跟妹妹去柳州了。留你在家放牛。刚才我讲那个招那个娃的话呢，就在那个鬼子在那边呢。你干嘛？要这个来打我？我就在这我就骂奶奶怎么打你呢？奶奶好喜欢你，怎么打你呢？奶奶是拿那个东西去晒那个被子，给你晒被子的，知道吗？